暖暖十门溪，咱来故事串联地。今仔日绘本故事讲到台湾庄脚的柑仔店。柑仔店对过去农业社会人来讲，就亲像现代工商社会 Seven 全家，抑有 OK 莱尔富同款重要。所有的日常生活用品，拢爱靠柑仔店来供应。节目线入去，咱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和杰老师，为咱详细来介绍古早时代柑仔店。世界科技行进步，台湾文史学环科。有庄头就有柑仔店，因为柑仔店是咧卖生活所需要的食物的物件。附近一间柑仔店，若开较大间咧，伊就会管本庄以外，佫会管到隔壁庄附近的部落。柑仔店呢，伊是咧卖大货，所以呢，古早是用竹柑仔咧底大货。当然啦，伊嘛有一部分是用玻璃桶仔底的啦。柑仔店咧卖啥？茶米油盐糖、酒醋酱茶卵。这是生活必须的用品。茶都是啥？火炭。庄脚店啊，这个柑仔店一定有用火炭。是安怎有火炭？火炭毋是要来煮饭的，火炭是要去烘药啊用的，烘茶用的，主要是烘药啊。烘药啊，药罐啊用火炭，古早用火炭，所以人难免会辛苦病痛爱食药啊，古早食汉药爱用砖的，所以柑仔店有卖火炭，过来卖米，卖米除了食饭米、蓬莱米、本岛米以外，还有纯米，过来油，就是麻油、土豆油、香油，这类的，过来盐就是古早的盐是粗盐，无幼盐，就是粗盐，用迄个草地啊底粗盐，拼落去盐羹啊，才吸起来卖，过来糖就是咱有这个台糖公司做的砂糖，二砂，还有糖霜这类的，过来酒醋酱茶卵，烧酒米露，较早烧酒除了一罐一罐的烧酒以外，还佫有桶酒，就是讲一桶的米酒呢来柑仔店咧卖一箍啊一箍啊安尼咧卖，迄是较特别的，几10年都无去醋当然有乌醋、白醋啦，火醋啦这类的，酱就是豆油，古早的豆油拢较好，因为古早无迄种做化学豆油，拢种较传统的迄个印油，有印油就有印生好卖，所以嘛有印生啦、豆油啦，有茶米，柑仔店爱卖茶米，古早茶米大多数是柑仔店兼咧卖，爱鸡才有茶米店，一般柑仔店拢兼卖茶米，卵，古早的卵主要是鸭卵，到尾才有鸡卵，古早的即个食卵的来源是鸭卵，鸡卵是家己饲的鸡生。古早时代柑仔店虽然对比着现代便利超商的进步甲更新，不过嘛有伫便利超商看袂到的优点甲人情味。古早即个要底呢，无塑胶底拢用纸箩底，要干呢用甘草绑，用甘草干，所以古纸箩是古早的一种行业。到尾有塑胶箩了后，这个古纸箩的行业都无去古早的这个柑仔店，拢有一块乌帮，大块细块，拢一定爱有一块乌帮。乌帮咧创啥？乌帮咧记哨，记哨就是讲古早的庄脚呢，点搞写欠，
俗语讲无写无欠，毋正开店，都是店开袂成的意思。一定爱互欠，互庄园人欠。啊，欠要当时要还，啊，等下甲收档，也是讲过年前才行效。啊，即摆来买咧，若无现金的，就讲啊，你甲寄咧嘿，啊寄咧就寄乌邦。啊，即摆一届买偌济啊寄咧，啊后边你若佫寄销，就伫你的名下面遐，佫再加落去你佫买咧生偌济安尼，后日啊，你有钱的时，欠债的人有钱的时，啊，就摕钱来行销或者冤销，冤销就是甲付掉安尼意思。伫网络甲手机还未发明的年代，柑仔店还佫有一项足重要的功能，对庄下人的影响真深。古早的柑仔店还佫有2项物件，就是讲有收音机，去店仔头坐的人呢，都有伫遐听收音机。到尾到民国50几年的时候有电视，庄里的第一台电视，普通嘛是柑仔店买的，柑仔店爱买电视，伊要做生意，安尼叫人来遮坐，人缘会好，大家来遮交关，其实庄仔头的纽士消息的交流传播中心嘛是柑仔店，这个柑仔店会使讲古早传播消息、知识交流的活动中心，是庄仔头真正重要的这个公共场所。暖暖咱们去，咱的故事探万地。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，咱特别伫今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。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，踊跃来投稿。咱今仔日要来分享的这篇作品，是来自新北市北里区陈美如小姐所写的《大梯厝》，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。三合院的记忆。细汉的时，逐摆要过年，拢会回去阿公遐，我就感觉真惊吓，因为阿公家是伫遥远的客家庄，阿爸真少年就出外读册，所以阿爸无教阮讲客语，因为安尼，逐摆回去拢是听雷，听无因咧讲啥物。庄脚所在无像都市遐尔利便，大概回去拢爱先坐火车，再去搬车，才会到阿公家。阿公家的厝，甲阮伫咧台中大的厝无共款，斟酌甲看是土角厝。正特别的是，有一间是牛咧住。怪奇的是，若是要洗身躯，无浴巾啊，洗身躯是伫咧灶骹的边啊。用冷水透一罐用大鼎煮好的烧水，寒天规身躯直直准，赶紧凊彩冲冲的就准煞。暗时若要去便所，阿母讲有尿桶，另外一间爱走去池潮边啊。寒天冷叽叽，池潮臭毛毛，阮是惊甲叫唔敢，我就真无爱转去阿公家。有一摆，当庄脚阿公遐，看门口埕闹热滚滚，大大细细拢围做伙，阁有讲有笑。原来是阿金因咧烧圆啊！我感觉真好闲，就甲因做伙烧圆啊。圆啊有白色的，嘛有红色的。烧一捆啊，即摆食糜就开始做鸡母狗啊，真趣味呢。我嘛对咧烧鸡母狗啊，感觉真新鲜。咸圆仔汤
因为东澳有一种特别的气味，让我感觉真甲喙。后来才知影，这是真特别的建筑，客人把伊叫做花房，也就是台湾人讲的户陵。希望阮老公兜毋是好野人的大梯厝，即马想起来，阿公兜煞有真温暖的记忆。你看咧，真冷爽，水牛食草顺残花，乌树牛仔来做伴，脚车顶徛咧看关山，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你看咧，雨丝香，暗顿吃白影闪闪，无树山孤红的hen，金石脚，月娘出遐顶。